美国总统川普预定在本月中旬要访问北京。根据大陆官媒的报道，中共政治局委员兼外长王毅昨天是跟美国国务卿卢比欧通话，而台湾问题也成为两人谈话的焦点。王毅强调，台湾问题事关中国的核心利益，是中美关系的最大风险点，美方应信守承诺，做出正确抉择，为中美合作打开新的空间。为世界和平做出应尽努力。卢比奥表示，美中关系是世界上最重要的双边关系，元首外交是美中关系的核心。双方要保持沟通协调，相互尊重，妥处分歧，为美中高层互动积累成果，寻求美中关系的战略稳定。除了王毅与卢比欧通话提到元首外交始终是中美关系的定盘星，也认为中美关系总体保持稳定。另外，大陆官媒也提到了大陆国务院副总理何立峰已经跟美国财政部长贝森特、美国贸易代表格里尔进行了视讯通话。